Hobby Game， 大家好，我是 Hobby Game 的 MS。今个星期的玩具开箱就是这盒，是1993年由 Takara 推出的勇者特急可变形玩具飞龙啊。飞龙啊，在故事入面啊，是最初主角旋风子武人的劲敌乔所专用的机体啊。而玩具版呢就有三个形态，动画呢就只是出现过飞机和机械人形态两种啫。Porsche 928是乔专用的座驾，亦都叫做准号啊。它不单止可以变形成为机械人，更加是飞龙的驾驶舱啊。在玩具入面啊，准号亦都可以独立变形成为机械人噶。飞龙的飞机形态可以说是还原度最高的了，红色的机身左右平衡的设计可以说是十分叫人注目的。在动画入面，当准号从飞龙的机尾驶入驾驶舱就可以开动了，不过玩具就做不到这个效果了。现在我们将它变形成为机械人形态，在变形的过程入面，它是有一个机关的，就是头部是会自动升起的。机械人形态的飞龙就跟动画的设计就有一段距离了。这些都是旧玩具的毛病啊，不过不说不知道，它的设计原型其实是来自变形金刚的。最后我们就变一次只有玩具才存在的基地形态。这个基地形态是可以配合准号一起玩的，将它放在平台上面，再按下后面的按钮就可以将它推出去基地。如果日后有机会，我们都会示范一次和军龙合体的情况，大家记得留意啦。今日嘅介绍就到此为止，希望大家继续支持我哋 Hobby Game， 订阅我哋嘅频道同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， 又或者嚟我哋嘅网站睇下游乐资讯。下星期再见。